后来我们请了3个地基公司来分别报价，因为在美国这些都是免费报价的。然后3个公司的意见都是一致的，就是说因为西边的排水跟东边的排水情况不一样，然后西边的这边的泥土吸收了更多的水分膨胀，那么因为这个 slab 地基它是承受了整一个房子的重量，但是车道的这块水泥板上面是完全没东西的，所以它们被顶起来的幅度那肯定就不一样了，对吧？车道这个水泥板就会顶得很高，但是这个整一个房子的这个西北边的这一块呢，就还没有顶得太高，但是当然也是已经有一个地势的起伏。然后这边就是东北角书房外面的墙上面的外墙的一些裂缝，这些都能看到，这些裂缝就是我们收楼的时候看到的一个情况，也是我们为什么要找地基公司来评测。这个就是更夸张了，这个就是小书房的这个门上面，但是大家看即使是这样哦，全屋的门框都没有变形，就是开门还是 OK 的。然后这个就是小餐厅旁边的一个飘窗台上的情况，这个左上角的那个裂缝，这个应该是之前就补过的了。好，然后下面就是展示给大家看一个房子从2006年落成之后，他们这些电器十多年的一个使用的状况，将近20年使用的一个状况，所以当然必须要换掉，对吧？这些都是2006年的产品，然后这个是原来的地板，这都是其实算是一个正常的损耗，如果我们不去给它换 vinyl 也是可以的。就找人重新来打蜡，但是因为他要修地基，修完地基之后呢，这些东西可能会就是那个板的结合会出现问题，所以我们就干脆，而且也让它好看一点，因为实木地板你找人来打蜡，跟你换成这种叫做乙烯树脂吧 ，vinyl 应该是乙烯树脂的这种地板，其实价钱是一样的，那还不如给它换新的。大家看到这个地基外露的这个石板外露的情况，这里这个就是一个新建房，给大家看看新建房的那个地基的那个厚度。好了，那这个 slab 的地基它是怎么样做的呢？这个就是我在 YouTube 上找到的一些示意图，它就是这样子一整块的一个水泥板嵌在那个地里面，然后再往上面钉这些木桩，然后2层，外层的 drywall， 内层的 drywall， 然后中间再夹一些保温的物质，然后所以的话，现在要维修呢，就是在地基外的地方，然后打这些洞洞，然后把一些水泥的这些桩啊、柱啊，把它放到那个地基板的一个叫做beam，地基板的beam应该叫地梁的一个东西吧，承重的部分，地梁的这个部分，那就像这个示意图一样，把它给顶起来，就是你掉下去的地方，它会经过那些工程师、地基公司的测算，然后要补几根桩，所以他们就会挖几个洞，然后把这些桩给它填上去，然后呢，就是以维持这个房子，就是加固一个地基能够维持它平衡的这么一个作用。这些就是那天他们在挖的一个情况。中间那些白色的管道呢，就是一些电线啊，还有一些网络线的一些东西。所以地基公司在工作之前呢，他是要让这些公司出来，把这些所有的线路给标记出来，一些水管还有这些电线网线的一些东西。好，这里显示的就是一个 French drain 系统，然后这个是 water collecting box 的一个上面的一个渠盖。那这个示意图就是在显示一个 French drain， 大家看到就是你下雨或者是淋水的时候，它就是一个排水系统，就是要把这些水，因为你是在草地上，在户外肯定会有一些泥啊、沙石啊、一些落叶啊，对吧？所以它会有一个这样子的 water collecting box， 它会沉降一下，然后再把一些水排到那个城市的排水系统里面。然后这个房子的它这个 French drain 的系统还是可以用的，我们给它通了一下。那么地基公司它就是收了这个维修地基，然后回填土的这一部分的钱，那么大概是7000块钱不到。然后等地基公司这些东西完成了之后呢，
因为它是需要不停的要淋水，要维持它这一个水土的就是温湿度的一致，然后让它这个新打下去的这个桩能够尽快的跟周围的泥土能够嵌合，然后沉降平衡。然后第二天我们就安排了人来铺草皮补草皮，然后就一起淋水一起静置，然后这也是一个节约时间还有节约成本的一个方式。那么这个房子最后成交的时候呢，因为它这个空调系统是我们唯一没有更换的电器，它是从新房子跟到现在将近20年，所以我们最后就也不想再等待，也不想再麻烦，然后就退让了14900美金，让屋主自己等到这个空调实在真的不能用了他再去换。所以地基的问题就讲这么多，希望大家喜欢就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点赞还有轉發，謝謝。我是 Cathy， 我們下次見，拜拜。其實都可以問嘅，跟住可能。但係如果佢多嘅話，佢就一次過揾個師傅嚟，係啊，應該就好啲，就唔係話一笪一笪咁好，佢就唔係按一個 trick 咁樣收。因為揾專業嘅人嚟咧，佢識配色啊，佢配到同呢個差唔多，補完之後都唔多講。買呢啲咧，佢呢就可以打翻聲，聽翻呢個位。最大嘅問題咧，呢啲都唔怕啦，呢啲係花機，呢啲叫佢補咯，呢啲就到時一齊補咯。一次過補晒佢咯。最大嘅問題咧，依家就係呢啲都唔怕啦，呢啲行佢話將呢度挖咗佢，跟住重填就係啦。呢度分分鐘都唔使畫添啊，佢就揾入去。依家咧就係最大嘅問題就係驚呢樣嘢，你可唔可以感覺得到啊？呢個咧係跌咗落去呢度，咁跌咗落去啦。但係如果你睇翻呢個接縫位咧，你又覺得好似係呢一嚿石，即係外邊 driveway 呢一塊石咧，可能係佢浮咗起身。因為如果係嗱呢個位，即係佢同呢度嗰個石角個位咧，佢浮咗起身。咁等間聽日就約咗人嚟睇咯，因為理論上呢個位應該係壓落去同呢度係會接住噶嘛。佢依家就唔係咯，佢依家就呢個位好似突咗起身。而且如果係真係嗰度前面呢度跌咗落去嘅話咧，理論上你呢度上面就會見到有好大嘅裂縫，但係成間屋嚟講咧，暫時冇見到超級大嘅。即係正宗會好似啲落樓梯咁一級一級咁跌落嚟，咁佢依家就唔似咯。但係所有嘅嘢都要等聽日。如果係因為呢個地方咁樣浮咗起身嘅話咧，咁問題都唔大。我見過啲好離譜嗰啲咧，係呢啲外牆係裂開晒，你係分離。